写得非常清楚，就从美丽湾从1993年开始申请，一直到101年，就是明天6月2号还要再进行很多的环评审查，这些根本在程序上面是完全不正义的。近年来这些大案子都有官方的政府方的魔手在里面，所以他如果在那边营运，我可以跟大家讲，我用膝盖想，我甚至不用太多的思考，我都可以跟大家讲，我的部落就会被消灭。明天6月2号，就美丽湾度假村这一个案子的环评审查会是无效的啊，我们拒绝参加，我们反对到底。业者跟台东县政府已经配合规避环评的结果，那当然一路上诉讼就说除了环评被撤销，法院也额外还下一个判决，必须要就说依法停止实施开发行为。那这停止实施的开发行为，其实包含了施工以及未来的营运的部分。那我们都知道说，现在他临时就是说，在这礼拜六6月2号在下午两点左右开始又要再开这个环评的审查会，在地点在台东县政府。美丽湾饭店，它是属于观光旅馆。那今天我们从环保署的网页上面也可以下载说，它的环说书里面呢，是自己把它登记是一个观光休闲旅馆啊，目的事业主管竟然会认为是台东县的，其实这是不对的。好，如果是观光旅馆，依照发展观光条例里面的规定呢，它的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就必须要是交通部观光局，除非是一般旅馆或民宿呢，它才是属于地方政府的权责。那因为这个案子它是属于观光旅馆，按照那个发展观光条例里面规定，它当然是必须要经过交通部观光局的整个核准。那依照环评的那个，就说到底应该由中央或地方环评标的那个认定标准里面，在施行细则的第3条、第5条跟第12条，就是环评法的施行细则里面也规定很清楚。那以中央就是交通部观光局作为目的事业主管机关的这样子的一个开发行为，它的环评就必须要送到环保署来审。那所以这个案子其实无论如何根本就是不应该在台东县政府审。那为什么业者会想要把它放在台东县政府审？因为这个案子是台东县政府给他 BOT。 那所以呢，其实在原先的那个高雄高等行政法院就有讲说，那其实在 BOT 的架构之下，其实本来是政府应该要做的公共建设，那因为人力资金各方面的问题，所以他用 BOT 的方式促餐的方式交给民间来协力合作。所以其实台东县政府本身就是一个隐名的共同开发行为人，那既然是共同开发行为，他当然应该要利益回避，他根本就不应该自己跳过来去审这样子一个开发案的那个环评。那但是为什么台东县政府跟这个业者执意要放在台东省？道理很简单，这样子他护航才方便。所以我们在这里必须要再一次郑重的呼吁，如果今天业者真的想要好好的去做环评，台东县政府真的想要让这个开发可以顺利进行，其实无论如何这个案子当然是应该拿到这个中央就环保署来审，审过了之后，这个假设真的可以审得过，那这个案子正式才有可能真正的往下走下去的可能。不然他今天好像说很快的要替业者护航，6月2号随便的草草的再做出一个有条件通过的环评审查结论，我必须要告诉各位媒体朋友，这样子我们只要再让他带进去法院一次，他一样还是会被撤销。他们讲得很好听，说因为周边可能有珊瑚礁，海岸的生态很美，所以呢他们说我这个旅馆的这个废水呢，他用什么3级处理之后呢，这都不会，就说零排放，全部都要用自然浇灌。大家都知道其实观光旅馆的用水量是很高，他现在这个整个大体的那个园区差不多开发已经告一段落，里面除了几棵棕榈树，里面根本没有几棵树，那它如何去自然浇灌让它零排放？其实那个所谓自然浇灌的意思呢，就是拼命的往倒，就是往那个沙滩上，往那些表面上，往那些植物上倒，就让它形成自然溢流。自然溢流结果就会让沙滩这些大量的事业废水就会带着沙滩尽量继续的往那个有刚刚那个我们陈昭如研究员所讲过的这一些所谓的那个有充满了珊瑚礁的这些沙滩的和海床上面继续的往下扩散，其实就造成另外一个生态浩劫而已。美丽湾不管在建设过程当中啊，它产生了一些像这照片所看到这些废土的掩埋跟后续的很多问题，其实就跟当初我的一些预测一样，它已经
会造成当地的一些珊瑚礁的这个破坏。给各位看的红色的区块，在左边这个红色的区块，就是目前啊这个环说书上面所谓的新的环说书上面准备要去开发的位置，所以它已经超过本来这个已经建筑的美丽湾饭店主体的范围，它还有其他更大的范围。所以这个其实这个环说书其实在整个环评的过程当中其实很有问题的。再来是它的海域的调查的部分，浅绿色的部分，浅绿色部分是它所谓的珊瑚礁分布的这个位置，然后黄色的部分是它所谓的亚潮带的这个调查的点。大家可以看到出来，它这张图似乎看出来结果是在这整个从北面这个地方到 南面这样似乎看起来都没有珊瑚礁的分布。那我严重的质疑它其实是误导，准备误导大家的说这个地方几乎都没有珊瑚礁。那我打圈圈的部分就是我们有确切的 GPS 的资料，我们下水的点跟我们进行调查的部分。所以大家看到以这个庙的这个位置来做比例的话，可以看到其实我们在调查的内部这个地方有非常多的珊瑚礁的分布，对，跟它的这个位置其实是差非常非常大的。其中有一部分的珊瑚礁是非常非常接近所谓的这个美丽湾饭店的本体。那可以看到上面全部覆盖了活的珊瑚礁，那这个礁体离美丽湾有多近啊？我们做了一个测定，我们做几个测定。第一个，这上面总共有两个礁体，我们叫礁体一跟礁体二，然后我们做了礁体二是比较接近于沙滩的位置，它跟沙的这个交界的位置，然后它跟潮水最低潮线的位置，跟它最高潮线的位置，还有它距离饭店围墙的位置。那我们做 GPS 测量，有发现这块最近于饭店的礁体的这个位置大概是215公尺左右，这是非常非常近的距离。那距离最低潮线的位置在大概85公尺，也就是说退潮的时候民众可以到达的位置大概是85公尺，所以是非常容易受到人民众油气上面的这影响。那这个东西在环说书上面都完全没有被呈现出来。下一张，除了珊瑚礁以外，这边还有非常多的不同的栖地，包括有招潮蟹，大概很少人知道说东部竟然也有招潮蟹，它有四种台湾最主要潮蟹在刺桐部，在整个刺桐部落的北面的地方。那另外它还有一个在台湾东部最主要的一个藻礁的环境，它这边有藻礁跟珊瑚礁在过去4000年竞争的结果的一个在基地，它就在整个美丽湾饭店的外面这块的这个礁体上面。还有在南边的地方有分布很像澳洲西澳那种露出水面的那种藻礁的那种状况，所以对一个生态学者来讲，这是一个非常完整非常好的一个自然教室。那这整个地方离台东开车只要10分钟就到。基地也就是指美丽湾的所在哈，基地西侧紧邻台11线公路，南侧为现有聚落，听清楚，它南侧叫做现有聚落，其屋宇排列错杂，主要沿台11线旁，集聚形成，住屋形式简单，不具传统特色。我跟各位说，它所谓的聚落，明明白白就是我出生的部落，它有一个名字，它是一个非常具体存在在那边几千年、几百年的部落，叫赤桐部落。我出生在那个部落。2001年的这样的一个美丽湾财团要进驻我们家那块土地，他要占有那个土地，他还可以把已经在那边住了几百年的原住民的部落称之为聚落，这是什么心态？我相信很多人看到这一段大概不太有感觉，可是那是我出生的部落，那是我的家乡。如果今天你的家乡被讲成是只是一个未开化的聚集的聚落的形式，你会作何感想？我要控诉美丽湾，如果你现在就不把我们赤桐部落当成是一个部落主体在看待，而且你说它不具传统特色，你还说它是杂乱的，租屋形式是简单的，所以怎么样？美丽湾很豪，美丽湾很豪华，是不是？美丽湾败诉美丽湾，环评马上停。环评马上停，败诉美丽湾，败诉美丽湾，环评马上停，环评马上停，重启环评送中央。